欢迎回到新闻现场。星期二，历经民众3个多星期的示威抗议，加上30多名援警在当天攻占的国营电视台转播站，马尔蒂夫总统纳希德在紧张的局势下宣布辞职。马尔蒂夫总统纳希德星期二在电视上宣布辞职。44岁的纳希德说，在当前形势下，他的下台对国家会比较好。纳希德表示不想用铁腕政策统治国家，所以愿意下台。纳希德曾经是政治犯，2008年成为马尔蒂夫首位民选总统。上个月，他下令军队逮捕一名被指贪污渎职的刑事法庭大法官之后，引发民众不满。加上马尔蒂夫物价高涨，民众纷纷走上街头抗议。在大约30名援警在星期二早些时候攻占了首都马列的国营电视台转播站之后，纳希德宣布辞职。纳希德在该国首次多党选举中击败穆蒙阿卜杜勒加姚姆，加姚姆当时已执政马尔蒂夫30年，被认为是一位专制的统治者。纳希德下台后，副总统马尼克很快的已经在当天下午宣誓继位，成为这个印度洋岛国的新领导人。新唐人记者陈新梅、唐梅综合报道。